然后就是垫料的问题啊，垫料的话，我特别推荐的就这个，非常好用。你看前1个星期左右，咱们就可以用纸巾加一个这个垫子，就这样垫一下就行了。然后就是你看它拉的粪便就会拉到这个槽里面，然后不会把它身上弄得很脏。就这个垫子可以有效的防止它八字脚啊，非常的好用。像前1个星期就可以这样用，就用一个纸巾，加一个这个垫子。如果你养的少的话，一直用这个也没问题。我养的多的话，它可能好多在一起，很快就把这个纸巾给拉得湿湿的。而且这样用的话，它不会说吃到垫料，